你们知道爸妈都打呼是一种什么体验吗？我小的时候家里面只有一间卧室，我跟我爸妈睡在一起。他们打呼的声音怎么形容呢？就是分成了高声部和低声部，大概是这样说。我在旁边听，就感觉是二重奏一样。那段时间，音乐老师会夸我，说我节奏感特别好。我很谦虚地说，这都是我父母的功劳，他们给我提供了非常良好的学习环境。我后来发现你在打呼的时候自己是听不见的，因为我把爸妈打呼声给录了下来，晚上放给他们听，他们反而睡得更香了。那天晚上，我仿佛听到了命运交响曲，我就觉得我爸妈跟贝多芬有点像。就是他们虽然都听不见，但他们都创造了音乐。而且我觉得一个人打不打呼跟他的长相可能也有点关系。比如我很难想象新垣结衣会打呼，你能想象吗？他在那边琳娜谁听到要撒些了呀，就会感觉有点违和感。但是如果你想到了徐志胜，你就会感觉他可能不但会打呼，打呼是旁边睡的还是广志。这就是刻板印象哦。但是我的确觉得打呼好像会打破你对童话的一些美好幻想。你们能想象睡美人打呼吗？王子去救睡美人，发现睡美人打呼打得很香，他可能会情不自禁的捏住她的鼻子，2分钟后睡美人永远的睡了过去。其实我最开始的时候我以为打呼是睡觉香的表现，医生跟我讲不是的，他说打呼是一种病，它会在你睡觉的时候制造短时间的呼吸暂停。就我当时听到，我觉得这还挺正常的，就是呼吸暂停，那不就是我在梦里梦到易烊千玺的样子吗？医生说不是的，严重的打呼其实是睡眠缺氧，就是说它会造成几十次甚至上百次的呼吸暂停。我想说这个画面就有点刺激了，这不就是我在梦里跟易烊千玺结婚的样子吗？开玩笑。我当时就跟我爸讲，很认真的讲，我说爸爸，如果你在打呼的时候发现有缺氧的现象，记得一定要采取应急措施。我爸很激动的跟我讲说，我知道的，那是不是说明你妈妈要给我人工呼吸啊？我妈很生气，她说你想得美啊，讨厌。我跟我爸讲说，爸，这个不能开玩笑的，就是打呼缺氧这其实会导致你脾气暴躁、精力分散，甚至可能增加你三高和心脑血管的风险。我说像你这样的情况，其实应该去佩戴一个睡眠呼吸机来改善。我爸听了我的话以后呢，采取我的建议，对吧？他现在睡眠质量变得非常好，睡得很香。他甚至开始做一些他不应该做的梦。前2天我爸跟我讲，他说梦梦我梦到我的女婿，我的女婿说他信仰叫什么易烊千玺